好，我是宁乖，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咯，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请教一下赵医师哦，刚刚讲马铃薯哦，它号称是大地的苹果，所以哦，事实上它的维生素 C 也是很丰富的，只是烹调的过程之后呢，维生素 C 当然也可能流失。对，这个马铃薯它本身哦，营养是非常多的，有蛋白质啊、碳水化合物啊，还有一些微量元素，但主要是维他命 C。还有一些 B 群的这些哦营养分，这个维他命 C 啊，一些这个营养素，像维这个微量元素，对皮肤的保养是非常重要的。那我自己有个案例啊，就是一个46岁女性啊，她本身哦，事实上其实啊，她不太吃这些蔬菜水果，嗯，但是啊，她前阵来看病的时候，就是说她下肢开始出现很多有这样一点点红红的哦，甚至有紫色的这样斑块，那压起来是不太会痛的，但是呢，就是越来越多在下肢位置，所以她来看门诊的时候，她说，哎。这个到底什么问题？那我们一看知道，就是这个血管炎。这种血管炎的发生呢，实际上有很多因素啊。那包括可能是身体免疫的问题，甚至呢是病毒感染，甚至缺一些这个营养素，尤其维他命 C。所以说，那我们就问他的这个饮食状况，因为他本身啊作息都还正常，那就饮食上他的确啊很少吃些蔬果，尤其维他命 C 的蔬菜水果，他正好去很少去摄取的。那当我们去治疗他的过程中，我们担心营养素的补充是非常重要。那我们知道这种脂斑性血管炎就是血管发炎，它一些血小板呢、会跑到这血管外面，那造成了、这个看起来皮肤表面会有这样暗沉或是紫色斑块。后来呢，我们建议他说，除了治疗之外，你一定要多补充一些蔬果。他说他不太喜欢吃，那我说你最喜欢吃什么？他说喜欢吃马铃薯。嗯，那我们讲好，因为马铃薯本身它维他命 C 也是非常高的哦。那事实上我们就跟他说，那你建议一天吃啊、一颗，那他啊、一次吃半颗，中午跟晚上各吃一半，这样连续吃了一个月之后呢，它本身的这个。哦，紫斑性血管炎改善了70%到80%，反正用药用的比较少，所以说其实啊，维他命 C 的补充啊，对皮肤的保养，甚至些抗氧化，还有皮肤修复，是可以达到一定的效果。嗯、而且赵医师也要分享，马铃薯富含维生素跟微量元素哦，对于人体的抗氧化或者抗癌来讲也有帮助。对，其实皮肤的保养实际上单就是保湿跟防晒，那没有做好保湿防晒，对皮肤伤非常大。另外就是啊，身体啊，它要。有一些营养素可以使我们皮肤啊能够达到一个抗氧化能力，因为我们知道抗氧化就抗老化，所以说达到这个作用之后呢，是让皮肤啊一些问题会比较少。那我自己有一个案例啊，就是一个64岁女性啊，她本身啊她啊爱晒太阳，她说年纪大补充维生素 D 啊，所以她晒太阳，但又不防晒，又没有做好保湿，所以说呢她本身的皮肤啊就容易产生的粗糙及老化现象。那这次来看门诊，最主要在她的眼皮的下面啊有一颗黑黑的啊。有点凸起来，那有点粗糙的这样的一个皮肤的一个病灶，那来看这病灶，我们一看，哎，看起来就怪怪的，皮肤科医师看起来怪怪，就感觉说这可能是有点癌变的一个情况。那刚开始看起来它像一个癌前的病变，那癌前病变的话，事实上其实我们知道，我们第一个看的这块可能是一个脂漏性的角化症，嗯，另外一个就是光角化症。那光角化症本身呢、它就是一个癌前病变一个症兆，那它、大概就发生在我们所谓的脸部啦、颈部啦，还有一些。这个太阳啊曝晒的位置的地方，那实际上它皮肤啊表面就看起来有不规则，有脱屑，很粗糙现象。那实际上这种光角化症哦，它就能造成皮肤癌哦。对，所以叫癌前病变。嗯，所以我们请他去做了这个切片检查的时候，的确就是一个光角化症现象。嗯，那我问这个病人，他本身哦，事实上其实哦对皮肤保养，第一个不防晒，第二个保湿又没做好。那实际上饮食上，实际上也没有吃一些能够真的让身体可以达到抗氧化一些食物。那我们就问他说，你平常吃什么？他平常就也是喜欢吃，比方说红肉啦，或一些这个所谓肉类的东西。那对蔬菜水果的摄取并不均衡。那我们建议他，你可以多吃一点维他命 C 的蔬菜水果。除了这个我们所谓的一些苹果啦，柠檬啦，还有这些所谓的含硒高量的东西。那当然就说，他说他也喜欢吃这样地瓜、马铃薯东西。那我们建议他，你马铃薯可以吃。他这样一吃，吃了3个月之后呢，皮肤的病灶慢慢就变小。而且呢，有没有恶化的现象？那赵医师也要提醒分享哦，很多人这个因为体质不一样，基因不一样，那这个习惯不一样，所以他在摄取食物的过程当中，他对食物的过敏或者过敏源也不大一样。那临床上你们也会遇到有人是马铃薯过敏？有，其实皮肤的这个过敏啊，事实上其实常见的这个像荨麻疹的因素啊，第一个就是吃东西饮食引起的问题是最多的，所以一般民众只要吃东西发现了，他身体。吃完下去之后一两个小时之后开始痒起来啊，大概跟吃东西是有相关性的。所以说饮食啊对这个皮肤的一个改变或它的这个稳定性是非常重要的。那我自己有一个病人是24岁女性啊，她来看门诊的时候主诉就是荨麻疹。
这个荨麻疹已经超过已经快三个礼拜了。那我们知道这个急性荨麻疹大概在六个礼拜之内叫急性，超过六个礼拜就变慢性，它已经三个礼拜，它也不失其解，为什么一直荨麻疹一直发生？他说生活作息很正常，睡眠也好啊、哦，那水也多喝了，为什么荨麻疹？那我们就问他，你的饮食第一个是吃什么东西？他说他每两天就是买一包薯条来吃，这样持续吃。那他也不认为吃薯条有什么问题，可是呢，他吃薯条之后呢，一个小时之后皮肤就开始瘙痒，就开始起了像这风疹块，像蚊子咬到这样，这样一包一包的这样浮起来的这样子疹子啊，全身性都会有，跑来跑去，有时候早上，有时候下午，有时候晚上，哦，他会不停的这样循环。那我们问他说，你是每天都每两天吃一次薯条，每次吃薯条它就发生哦，没有吃的时候已经慢慢开始身体产生过敏的时候也会产生这样的一个荨麻疹现象。那我们知道荨麻疹成因最主要就是说你吃了一些东西，这些东西很多都是蛋白质刺激皮肤，造成皮肤一些我们说肥大细胞啊、哦，那这肥大细胞释放出组织胺之后呢，产生一个过敏的反应。那这过敏反应你一定要抑制这个组织胺一直释放出来，所以我们就跟他说，首选之药当然你一开始来我们会改吃一些抗组织胺。那最终说你的饮食上怎么控制？我们知道他两天吃一包薯条，我们说那你现在开始完全不要吃薯条。果真他不吃薯条，一个礼拜之后啊、哦，整个的症状慢慢就改善。哦，两个礼拜之后呢，实际上整个荨麻疹就完全控制。所以你们临床上只要遇到那一种皮肤性的过敏，不管是荨麻疹或者异位性皮肤炎，他如果找到凶手或地雷，他避开凶手地雷，他的症状就可以明显改善。对，其实啊、哦。皮肤病第一个就是原因嘛，对不对？什么原因？我们知道见招拆招。对，假使能够把这原因找出来哦，那实际上它改善它的方法，用药就可以减少一半以上。所以假使能够找到原因，你一定要去避免它。对，这样子的话，皮肤病是啊，很好控制的。但是有一些人不去避免，它就会变成反反复复的发作。对，所以有些人的荨麻疹或者什么异位性皮肤炎，它可能就时好时坏，起起落落这样。其实最怕就是哦，变成了、哦、由急性啊、哦，没有好好控制，没有好。遵照医嘱，还有生活作息啊、饮食啊，变成慢性。实际上，其实啊，我们从急性变成慢性，六个礼拜、两个月之后，其实更痛苦，因为这样的一个过程啊，实际上你会皮肤反反复的瘙痒，最重要会影响着睡眠，甚至会影响着性情哦，整个都会影响到。